今天轮到我跟你们一起健身大冒险。我觉得下一关应该就是来到大魔王的部分了，所以呢，我要跟大家一起来运动啦 ，Go！ 哼。哎呦，好可怕哦！为什么我要直接来一个最强的？补充水分了吗？我刚刚有，好，我深呼吸。啊，好可怕、哦！经验5600哎，这一关有点难，一定是大魔王等级的。哎，他跑8分钟，他跑8分钟，大家运动起来哦！对对，跑来八分钟，八分钟，嘿嘿，我要一直发射的是空气炮，这是不是要跳起来了？是吗？啊，是这样吗？那个要怎么用？就是跟你没关系吧？听我说的话就对了。哇，他怎么变男生？不是，他在这个环在讲话。哇，加油！这个要打很久哦，再打很久。无所谓，只要打扰我训练，不论是谁，我都会全速击溃。不会念。真的，天啊！可以选择吗？可以啊，结果都跟他一样。哎、欸，有没有随机的？好，随机。然后他直接深蹲这样。这样子是不是？对，伸直，伸直。要撑起来吗？撑一下。他会数一二三，三二一，很好，抬起来，抬起来，抬起来哦！我这样是对的吗？好 ，OK， 拿起来。瀑布出力，然后呢？抬啊，抬啊，抬啊！哎、欸，这样子有抬吗？像他这样，哎、欸、哎、欸，为什么？再一次，还是你，还是你重站起来，重做。啥？哈哈哈哈哈！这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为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奇怪的运动啊？让我站起来！你要盯住，没有他那个没有那个怕换到，怪怪的，他怪怪的。好了，今天这样子的运动，一直坐下来站起来是个运动好吗？回到原来就是，这是个运动，大家不要小看这个运动，跟着 Paula 也是累的，跟着 Paula 一起做哦，跟着 Paula 一起蹲下站起来，蹲下蹲下。等下站起来，等下站起来，不然来深蹲啊！等下站起来，加快速度，一二一二二一二，好好维持，那就好好维持，好好好维持，一二一二一，再来一次啊！慢慢起身吧。哦，来了，来了，呀，哦，转呢、啊，转。你要压着肚子，哦哦，这样，对，这样，压，可以啊，哇哇，他的拳头好大哦，好可怕哦，巴塞隆纳，巴塞隆纳，一定要这么恨我们吗？破了，打死你！可恶，我要打死你！
有了有了有了，还有七次，还有六次，超你怎么知道？哦，还有下一次，四次吗？还有三二，他的血还超多的，哇！你看他的血还超多，你看紫色的，大家。难怪八分钟是不是？那个不容易哦，八三龙啦，双脚打开，深蹲，没有没有没有，不用蹲。哦，我跟你讲，往前。啊？嗯、干嘛？我没有累啊。怎么又要这个？笑死！又是这个。开始了，认真认真的来了，又来了又来了，又来了，我要站起来了吗？怎么啦？到底为什么？到底为什么？保持这个姿势，哪一个姿势？哦 ，Yes， 他还没死哦，他还在健身，他还在那边，可恶啊！我要怎么办？只有这四种啊，那就看看这个可不可以？攻击力30，好，如果他不行，好，我要返回了。就用这个刚刚这个最简单的起立蹲下，起立蹲下啦，最简单啦，大家。有了，刚刚也有，刚刚也有，你看还是不行。所以我要起立蹲下。真的吗？为什么？是不是要再抬高一点？把脚抬高一点。哦，有可能啊，把脚抬高一点。再高一点，再高一点，够高了，大家。好，深蹲，他快挂，他快挂了。十次，十次，很好啊，很好啊，好耶。
死了，要死了！哇哇，终于快死了，还不够，不能蹲太高。耶！巴塞隆纳终于死了，我的汗都出来了。巴塞隆纳，他们有多讨厌巴塞隆纳？谁叫他先说我们？耶，真的，又真的了。好，继续跑了。哎，结束了！嗨，完成！我们都有跳起来，你刚没跳起来，要跳起来。好，原来漂亮，我应该蛮高的。哇，一百四十！打魔王真的不一样，我都流汗了，大家。你还要买这个游戏吗？这个游戏感觉蛮不错的，因为有流汗，可以认真减肥。他应该很多可以玩吧？不要跟我说只有这三关。看来力气还不，他又要复活了。什么东西？我变他的敌人了。然后说你会后悔跟他一起的。对，他飞走了。可恶，巴塞隆纳，你要回哪里？巴塞隆纳，巴塞隆纳。他说下次我再来。啊，明天我就来了。明天我就来了，大概不到五周。搞清楚一件事情啊，全是你的功劳，哈哈，谢谢啦，走吧，现在对他放任不管是很危险的，他要逃到邻近邻近国家，我们要赶快上去，他逃到台湾来了，准备在飞机上了，我们过关了100%，月之国，大家继续。哇，这很多关哦，果然在那。好，大家，这就是今天我陪大家玩这个健身环大冒险。看我已经满身大汗了，记得在下面点1000的赞，就会再换下一个人呢。对。